的画作来做这个明信片，或做这个卡片。还是要你分享。对，开放发问。对，好吧，我们先讲。哎呦，已经快5点了。对，哎，对不起啊，怎么这么快？陷入回忆中。对不起。对，没有，我只是用这样的方式把大家带。我想说讲那个官方的图片，我也很多了啊、哦，但是只是这个不想给大家太多的官方的东西，我想说用个人小小的生活的这个我的碳足迹吧，哦，让跟大家分享一下，请说。吴开人你好，我想请教几个问题啦。第一个问题是，你们在海外啊，你们到底会自称自己是 Republic of China or Taiwan？ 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因为我之前曾经在中南美洲待过一段时间，那当地人其实某个邦交国，其实他们常常会很好奇，就是说请问台湾跟中国差在哪里？对，他们是说台湾。那可是我们好像我们官方还是都写 Republic of China 嘛，好。那这就是说，那你在外面你会怎么跟别人解释？请问台湾跟中国差在哪里？这第二个。第三个问题是，我记得在应该是这5年内，因为圣路西亚在那个加勒比亚一个岛国，那他们就是也是政党轮替嘛。政党轮替后，新的执政党其实有跟中华民国或者是说台湾有反映过，请把这个大使换掉。因为这个大使资助了执政党非常多的钱，去让他们在选举的时候做了很多操作。那请问一下，像这种单一押宝在单一执政党这个行为，是在由您这专业外交官来讲的话，这个是惯例还是特例？那为什么会有像这样子，不会做两边押宝，而只单押宝一边，到最后政党轮替要被别人说的那么难听的行为？谢谢。好，你的问题好大，大哉问。我可能花另外5个钟头。我长话短说好不好？原则上第二个问题先开跟您回答一下。我刚进外交部的时候，我在加勒比海小组负责加勒比海几个国家，圣路西亚是我负责的国家。好，那您刚刚提到所谓的押宝的问题，我必须跟你讲，一个我们专业的外交官不会单独押一个政党。我刚刚跟你讲烧冷灶，连那个已经下台失势的政客，不要说政客，政客很难听了，政治人物我们都要继续把这个关维温能够维持住，所以我们不可能去押宝。好，这个当帝国圣路西亚当地政府的这个片面之词，不可尽信啊，好不好？基本上甚至你们现在媒体上看到的东西也不要尽信，尽信书不如无书，请大家保持一个这个怀疑的态度。哦，为什么呢？因为我处理新闻媒体工作，我知道新闻媒体的难处在哪里。我们犯人多难为，我们有多少话不能讲，有些实话不能讲。为什么呢？譬如说，我们常常在我以前在英国的时候，常常我协助国人急难救助，我协助了半天，当事人也跟我们感谢，回到台北以后发现就不一样了，就报一个东西出来说我们都没协助或怎么样，后来发现中间也可能有经过一些操弄或加工，媒体爆出来的东西跟我了解的东西真相，所谓的真相，我自己是当事人或是我们同事当事人，我们最清楚这个真相，这个过程不要说完全不一样，有时候落差很大，甚至变成我们外交部不协助，所以常常会经过一些加工，或者媒体为了博版面，常常有这些问题出现。那这位正要提的说，所谓我们资助在野党，这个早年也许有，或资助执政党，早年在政治比较不透明，外交整个运作比较所谓的那个时代，不仅台湾，我想美国大陆都一样，用暗盘的交易方式给对方好处，请对方继续跟我们交往，也许早年是有，但是我想最近这10几20年来，我想不太可能。为什么呢？我们在当地要生根立基，这种关系要可长可久，你必须要很有技巧的，很平衡的处理朝野政党之关系。有些国家比较不上政治轨道的，你可能在野党你要跟他磨好，执政党你要跟他维持很好的关系，但是同时间他也都知道各国驻当地的大使馆一定会跟在野党人接触，一定会有，但是你接触的过程当中要非常的小心，你不要操作过当或不小心踩到红线，让对方觉得你是在干涉他的内政，
那资助所谓的选举这样的问题就是非常严重的。我政府可以，我今天我上台执政之后，我可以宣布中华民国或任何国家的外交官或大使在这里从事这种干涉我内政选举的事情，我可以帮你列作所谓的不受欢迎人物，把你驱逐出境，三天内、五天内、七天内叫你滚蛋，绝对可以。所以我们不做这种事情，那是非专业的事情。哦，那早年因为我们的双边的合作计划援助比较不透明，或者说中间很多的当地人质很色彩很厉害，很多的援助款可能进到了口袋里面，这个的确是有。可是现在我们的援助的方式很透明，我拨一个案子给你，工程款多少，我以前是也许一笔钱都给你$100,000你去做，但是呢到底有多少钱进了政要的口袋，平分剩下30万可能做真正有益国计民生的这个基础建设或什么计划，盖学校啊，弄教堂或者什么排水管输水系统，这个我们不知道。现在呢一笔计划下来，我根据你施工的进度，就像国内一样，你施工30%，我给你30%的款项，然后我检视你这个工程进度没有问题之后，你进行第二期款，我再把第二期拨给你，第三期做完还要做最后的验收，我再把款项都拨给你，或者先拨，他没有钱我先拨给你，一起一起拨。所以现在基本上已经没有什么油水的空间了，很难了。可是回过头来讲，你刚刚讲到所谓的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怎么区分，的确这个很困难，这个国内也有很多的争议，我们也觉得很难过，一个国家的国民既然自己国内都搞不定。可是这个没有办法，这个有历史的渊源因素跟背包袱在里面，加上国内的一些政治意识形态，大家对这个所谓的祖国的认知不一样，这个没有办法，这个是我们的共业，也是我们随身天生下来必须要承受的共业跟包袱吧，这个也是在我们的 DNA 里面，没办法。但是我必须讲说，我们在国外处理这种一般的外交上的，我们如果是致函或称呼，我们当然第一个时间口头上我比较少，我们讲口头上致辞的时候，我第一个我一定讲中华民国括弧台湾 Republic China 台湾，我们先讲，到了最后面中间这个语言语汇的在进行的简报的过程，或者是说在演讲的过程当中致辞的过程当中，我这两个名称是交互使用的，有时候用台湾，有时候用